哎呀妈呀，肺都快咳出来了！你扔它干啥呀？就算我现在戒了，一下能好啊？你让我打针去啊？那打针倒行，那医院也不让狗进呢，你俩咋办呢？你在笼子里能行吗？那我也不放心呢。啊，能行是吧？这也太懂事儿了。球啊，大半夜的你就别在这陪我了啊，自己擦脚睡觉去吧，去吧，听话。雪也多时间像的伪装。